大家好，我是陈坚强。如此熟悉与亲切的声音又在你们的耳边响起，很希望我的声音你们能够一直喜欢。首先，非常高兴我们再次相聚在大洋的腾讯课堂。虽然我们不能面对面的交流，但是我想，距离并没有阻止我们对摄影的热爱，因为摄影让我们相聚，因为我们有共同的爱好，因为这种爱好不仅让我们身心健康，还能够广交朋友，而且让我们能够愉悦心灵以及陶冶情操。所以摄影是一种积极向上的生活方式，也是表达思想与爱的一种方式。这就是我们今天所要讲解的课程的主题内容。每个人喜欢摄影的理由都不一样，而摄影于我而言，它不仅是兴趣，还是生活，也是工作，还是事业，同时也是生命组成的重要一部分。我似乎把摄影看作是一场终身热度不减的恋爱，我也一直在用心的呵护这份执着的爱。那既然是爱摄影，就一定要用心。只有我们摄影人在拍摄的时候就把心用进去，那观者在看你的作品的时候才会有意。这就是拍者有心，观者有意。在摄影创作的过程当中，我们无论是拍摄什么样的景物，如果能够把我们人为的情感、主观意识赋予到我们的拍摄题材上去，然后通过巧妙的摄影语言去把你的想法变成画面，这样你的作品它就更多的可读性，也会有更多的艺术性。所以一个主题我们必须赋予它生命，赋予它含义，它就会有精神，就会有故事。我们首先来看一下这几张作品。这几张照片全是看不见脸的照片，表现的全部都是手，然而我们透过这些手却可以看到不同的种族、不同的人群、不同的生命状态，可以看到他们不同的表情和心理。例如通过这两只手我们看到了友情，通过这两只手我们则看到了爱情，通过这一群手我们看到了欢乐，而通过这一只手我们则看到了无奈。即便是一只手，我们通过不同的环境，通过不同的场景，我们给它赋予了内涵，那么它就会有精神、有故事、有思想内容，才能引起读者的共鸣。那很多题材我们都是可以通过我们主观的意识去赋予它人文内涵，赋予它本质和意义。这就是我们今天课程当中所要强调的一些重点。同样是一只手，我们通过不同的环境却再现了它不同的内涵。所以只要我们赋予被摄体情感，画面就一定会有思想、有深度，包括情怀。例如这里五张照片同样也是五只手，它在不同的环境和状态下出现了。我们通过这只手可以看到虔诚，而通过这个手呢可以看到是依偎、信赖。而这只手是在以色列的哭墙前面拍的，他们把心愿塞在墙缝里面，而通过这只手我们看到了希望，看到了心愿。通过这只手我们看到了忧伤，而这只手它和我的年龄一样，44年没有放下来。这是印度的苦行僧他们修炼的一种功夫。所以不同的手在我这些镜头下面出现了，我把它赋予了不同的含义。而这些看似一个简单的画面，当它形成了系列照片，形成了主照之后，所有人都看到了我的思想，看到了我的情怀，看到了我想表述的那些内容。这就叫用心摄影，我们把这些情感赋予到这些小小的细节当中，并且把这些想法变成了画面。所以含义是什么，在于我们如何去看它，在于我们如何去表现它。因此我一直在强调，摄影它是一门看的艺术，
无论你是喜欢光影，喜欢形式，其实它都跟看有关系。只有你通过思维看到了一些与众不同之处，看到了结构，看到了光影，看到了美，看到了内涵，我们才能够去表现出来。所以观察在摄影当中它是首位的，它是最为重要的。我们要使自己的作品能够脱颖而出，能够在千万大军当中与众不同，就要学会突破常人的视角，这样我们就能看到不一样的画面，可以看到多样的风景。例如这张图片，它本身是一个非常非常杂乱的场景和环境，如果我把整个环境和场景拍下来了，这个庐山的父爱就表现不出来，就看不出父亲对孩子的一个呵护。而在这一杂乱的拍摄现场，我同样采取了前面的拍摄手法，去刻画这些纷乱场景当中的一些细节和局部，从而强调了这张照片的思想以及内涵。如果我拍个大场景，这一对父子他可能淹没在那个环境和场景当中了，然而我在这一纷乱的场景当中，我选择了这个局部的刻画，从而表现出这种父爱如山的呵护。那如果你这是一张单张的作品，可能相对乏味，然而我把这一系列的作品全部组合在一起之后，你就可以感受到这些手的力量，在不同的环境下，在不同的民族之下，在不同的故事之下，它栩栩如生，非常的生动。每一只手都折射出他们的生活环境、生活背景等各方面的丰富信息，所以突破常人的视角，我们就能够看到多样的风景，看到不一样的画面。然而刚才那些照片它的灵感源于哪里呢？刚才那些所有的照片只是我那个系列当中的一部分而已，那些照片的灵感全部源自于这一张我的处女作。这是一张我刚学摄影的时候拍的照片，这是我的第一台相机，我花了80块钱把它买来的，创作了这一张遮不住的岁月。这张作品是我的一张处女作，曾经也获奖无数。由于这张作品获奖无数，给我奠定了很多摄影的信心。当时在拍这张照片的时候，我也非常的感动，因为他想遮住他那张苍老的脸，遮住他满脸的皱纹，但岁月能遮住吗？这一遮住脸的那一刻，给我带来了极大的心灵震撼。在拍摄的那一刻，这幅作品的名字就已经出来了，遮不住的岁月。岁月能遮住吗？遮不住。而在这张作品的背景下，我尝试了以手作为主体的，作为表达思想的一系列的画面，所以就有了刚才在世界各地的不同生活环境的手。所以任何一个被摄体，它在不同的环境下，它就会唤起不同的情感。那要看我们怎么去发现，怎么去提炼，它本身可能是没有意义的。如果你不去把它取舍提炼出来，它肯定会淹没在那些包罗万象的场景当中。所以无论拍摄任何题材，我们都要通过取舍以及提炼，才能赋予它一些精神内涵，才能将我们想要表达的表现出来。例如我们把这个碗放在酒边上，你可能能够联想到畅饮。我们把这个碗放在马路边呢，那可能就是无家可归的心酸。那如果我们同样把这个碗放到精致的古董柜里，说不定它就是传家之碗。然而这个碗在这个环境下，谁知道它是价值连城的一个古董呢？不知道。所以它需要环境，需要场景，需要通过你的表现手法去呈现出它的本质。一棵树，如果你给它赋予不同的情感，画面同样也就会有了故事。一棵树它就不会只是一棵树那么简单，它也是有生命，有理想。关键看
我们怎么样去富裕这棵树的精神？例如，悬崖上的树是勇敢，戈壁上的树可能是孤独，那沙漠里的树呢，或许是顽强，草原上的树可能就是希望。如果你去拍树皮，拍的是岁月；那如果你拍落叶呢，拍的是归根；如果你仰拍，可能是树的挺拔；然后你俯拍，可能就是树的神秘。当你从不同的角度去观察，并且取舍，以及提炼的话，你就能赋予树的灵魂和精神进去。如果在你的眼里，一棵树不只是一棵树的时候，那么你就有了一定的眼力，你可以把一棵树拍出不同的精神状态。如果你把这一组照片组起来，那它就是一组非常不错的作品。所以，我们再三强调，任何一个被摄体，它在不同的环境下，都可能唤起不同的情感。例如，这是我在非洲拍摄的一群角。如果我不以这种角度去拍这个角，你可能会觉得那一双双角都非常的脏，非常的杂乱，没有什么好表现的。但是我通过了这个视角去表现这一群角，我们看到了什么呢？看到了民族的特征，看到了团结。所以，通过你不同的角度、你不同的思想去观察、去看世界的时候，世界它就会回馈你相应的思想和内涵。所以，要让我们的作品更加有思想，就要看我们如何去组合它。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这张照片。从常规意义上来说，你拍一个人看书，好好的去拍他，把他专注的神情拍出来才对。然而，我在拍这个人的时候，我刻意选择了这个挡住脸的这个角度去拍的这张照片。从常规的意义上来说，这是一张有缺陷或者说非常失败的照片，但是我却认为它是非常成功的一张照片。虽然我们看不见他的表情，但是我看到了，在这个环境下，这个老者与这个时尚男性的一个反差，这是一个时代的反差。我需要看到他的表情吗？完全不需要。正因为看不到他的表情，反而给画面增加了隐喻，让我们有更多的思想空间去思考、去想象这个老者。他是什么样的一个专注神情？他长成什么样？他在看什么内容？引发了我们的想象。所以这是一张比较成功的作品。然而，如果现场我不具备这种思维，我肯定不会从这个角度去拍。这就是我们前面所说的，一个物体你怎么去看，你的思维角度决定了你的作品的成与否。决定了你的作品的深度、思想、情怀。而刚才那张作品跟我们现在所要看到的作品，它是一个系列的，什么系列呢？看不见的表情。这个系列是会用我一生的时间去拍摄的一个系列。我在全世界各地去捕捉那些看不见的表情。这三个女孩子都用丝巾挡住了他的脸，他们是什么样的一个身份呢？他们是孟加拉妓女。当我到达这个妓女村的时候，我把相机举起来，他们就把脸遮住了。他们不希望他们的照片被传播到网络上，所以他们都挡住了自己的脸。但是在这些看不见的表情里面，他们有怎么样的一个人生呢？不需要言语的去解释。而这一系列的照片，都是我看不见表情的系列作品当中的一张，那些沧桑的童真的面孔，那些芸芸众生，那些悲欢离合，很多我都通过这种看不见的表情的拍摄手法去表现它。虽然这张照片我们看不见他的表情，但我们能够看得到他们的生存状态。在一个极具污染的生活环境下，这就是他们的家园。小孩子提着一个玩具车，他的眼神
还有这些手势，目不转睛的看着这个无人机，充满了向往。虽然我们看不见他的表情，但我们能够感觉到他的向往，能够感觉到他的渴望。虽然看不见这些女孩子的表情，但是我们看到了一个个地球故事，一个个不同的人生。这是在斯威士兰选妃节拍的一个照片。每年的斯威士兰的八月份，有10万少女全裸的去参加国王的选妃，这些全是处女，因为只有处女才有资格去参加国王的选美。然而我并没有直观的去表现那些青春的脸蛋，而是通过看不见的表情去表现了这一个全球罕见的民风民俗。这也是在非洲拍摄的一个看不见的表情。在这个看不见的表情里面，我看到了万般的无奈。这是非洲各个农村最常见的一种现象，就是给小孩子割包皮。我并没有反映出他那种痛苦的脸蛋和眼神，而是通过一个局部的刻画来强调这种极度不卫生的医疗环境下的这种非常野蛮非常原始的传统手术。因为这种手术导致了很多儿童的死亡以及男性的不育症，所以在这些看不见的表情里面，我们看到的都是一个个人生故事。在每一个看不见的表情当中，我们都去解读它的非表情符号。而这一组看不见的表情，它的灵感又是源于哪里呢？还是这张照片，还是我90年代初拍摄的第一张处女作《遮不住的岁月》。这些照片的灵感全部来自于这一张照片。所以前面我就说了，这张照片它引发了我许多的创意，而且这一系列的照片会穷尽我一生的时间去拍摄它，它没有终点。于是我在全世界的各地去记录那些苍老的、幼稚的、蹒跚的、健硕的背影，记录那些看不见的表情。每一个看不见的表情当中都有一个个人生故事。在这些看不见的表情里面，经常感染着我，经常被感动。虽然我们看不见他的表情，但是我们能够感觉到他生活的艰辛以及他的顽强。在这些看不见的表情当中，我们能够感觉到生活的艰辛。所以我在各地去记录这些看不见的表情。当然我在创作的过程当中，并不是只会去拍那些看不见的表情，而是我会带着很多很多的主题去拍摄。遇见什么样的主题，我就按这个主题的想法和构思去表现它。因此我到任何一个地方去创作，都会有许多的灵感和发现，因为我的脑子里面有很多不同的主题。所以即便这个地方没有我想要的这个主题，或许有我想要的那个主题，因为我有很多主题都在同时拍摄，我并不急于求成。我是通过一生的时间去拍摄我所喜欢的主题，所以一点都不会急躁。因此通过时间的沉淀，它会越来越丰富，越来越好。在这些看不见的表情里面，我们可以看到他的无奈，他的孤独。所以在每一张看不见的表情里面，他都是有故事有思想的，因为他在不同的环境下，他在不同的背景下，不同的故事下，显得更加生动。这些都是看不见表情系列当中的一部分。那如果我要出摄影作品集，我的第一本作品集就是看不见的表情。虽然我已经拍了20多年的看不见的表情，但我现在仍旧觉得不够满意，不够完美，所以我还会一直继续拍下去。虽然我出了很多书，但是没有出一本个人作品集，因为我觉得它还不是时候，
还不是很完美，所以我一直没出作品集。那么如果世间万物都是通过你的观察，通过你的思想去表现的话，它都会有灵性，都会有生命。那首先你要相信这一个点，然后去赋予它某种意义，再用表现的手法去把它表现出来。假设刚才我们看到的那些背影，在你的眼里它不只是背影的话，那么恭喜你，你已经进入了用思想去观察的艺术之门。这个时候你无论是用摄影去表现，或者是用绘画去表现，或者是用文字去表现，我认为已经没有区别。当然我们肯定是用摄影的手法去表现，这个时候我们表现的只不过是你的思想，我们通过相机作为工具去表达我们的思想，只是表达思想的一种途径而已。在刚才那些看不见的表情里，我们看到了什么呢？实际上是看到了一种隐喻的对话方式。摄影最大的魅力就在于它的隐喻性，而不是直白，不是你拍出一张照片告诉人家这个照片是什么内容，他在做什么活动，或者你想表现某一个什么历史性资料性的东西，这不是摄影的最大的魅力。摄影的本质不是用来叙事的，不是用来描述某一件事情的经过的，或者说叙事并不是它的强项，而它的最大的魅力就在于它的隐喻性，让人家通过你的照片能够产生联想，能够展开思维。所以当一个摄影师由叙事之门跨入隐喻之境的时候，你就是一个合格的摄影师了。为什么我们喜欢摄影呢？因为通过你的观察和你的技术表现，你表现出比游客、比普通人更好看的画面，更有思想的画面，或者更耐读的画面，这才是摄影的与众不同之处，这也是我们喜欢摄影的原因之一。因为通过你的观察和你的表现，最终创造了一张照片，是创造，不是记录，把照片变成了作品，所以我们称之为是创造。但创造的过程当中时刻要注意隐喻性这一个最关键的要素。我们来看一下这三张照片。这张照片是我在伊朗拍摄的，画面当中并没有直白地告诉你这个姑娘她在干什么，恰好有一个投影，有个人走过来，她的影子投在了墙上，与她产生了一个鲜明的对比。我迅速定格了这张照片，正因为它的隐喻性，它能够让观者产生更多的想象，所以我记录了它。而这张照片它也并没有那么的直白，但是我们可以通过这一只可爱的小脚踩在母亲乳房上的这只小脚，可以感受到这种呵护、这种关怀和这种爱。母爱是最伟大的，孩子可以在母亲的身上或者对母亲做出任何的要求，母亲都不会拒绝。而通过这只小脚，我们却鲜明地反映了这种母爱的伟大。而这张照片是我在古巴拍摄的，我并没有很直观地把这个女人的脸拍出来，而是通过这种开放式的构图定格了这个男人的眼神看到她的臀部的那一瞬间，让画面变得更有思想了，给观者也留下了悬念和余味，这就是隐喻性。如果我直白的把他的脸拍下来了，那么可能画面就大打折扣了，而我通过这种隐喻的手法拍摄了这一精彩的瞬间，令画面回味无穷。而这些照片也是我不同时期在不同环境下拍摄的，有很直白的爱，也有很含蓄的爱。例如这张图片
它是我在冰岛的南湖的温泉湖里面拍的一张照片。可以看出我很用心，去温泉我都把相机带下去，我也站在水里面拍摄了这一精彩的、这一浪漫的时分。然而，这些直白的照片却远远不如我对这张照片的喜爱。含蓄的表达、开放式的构图，并没有这么赤裸裸的吻和爱，但是它却深深的感染了我。什么叫白头偕老？什么叫陪伴一生？通过这张照片，让我深深的感受到了什么叫白头偕老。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这个雕刻，是雕刻大师黄全福的一个作品。这个雕刻作品，我想不需要任何文字的描述，我们都能够感受到画面当中的凛然正气。这就是英雄单刀赴会的一个场景，它不需要任何一个文字的描述，我们都能够感受到这种英雄气概。这是什么呢？思想性。这张作品是我的一张作品，叫做《浩气残存》。这两张作品有什么关联呢？看上去毫无关联，但是我的灵感就源于这个雕塑。这是我家乡的一个革命烈士方志敏。那如果我这样平铺直叙的、直白的去表现这个雕塑，谁不会表现呢？然而，我通过我的思维、我的技术去把我的想法变成了画面，通过低角度拍摄，使这个革命烈士显得更加的高大。通过大雪压青松的制作，以及这几只鸽子的点缀，进一步的夸张了它的比例，然后加上风雪的营造，进一步强调了作品的思想内涵。那这张照片，它的灵感其实源于它，所以摄影创作它一定是要具备思想的。而这种思想源于哪里呢？借鉴、学习。任何艺术门类，它都必须具有深刻的思想，无论哪一种艺术，音乐、舞蹈、美术、雕刻、绘画等等，都不例外，它都必须要有自己的思想，这样我们的作品才会有深度。所以，我们说，相机是思想的眼睛，任何技术都是为思想服务的。当你摄影玩久了之后，你就会觉得技术真的一点都不重要，思想才是最重要的。那我们摄影创作者用自己的作品去表达你的思想，你的作品它就会呈现不一样的情怀，不一样的美。所以思想是作品的首位，我们要把相机只是当成一个表达思想的工具去使用它。这个时候你就会感觉到你没有原来那么束缚了，而不会更多的停留在技术的层面，而会以更多的方向去思考。就像我们前面所说的，你要把任何一个物体、一个被摄体，通过你的想法去赋予它一定的内容，这才有意义。大家好，我是大洋影像陈建强。现在我们来看一下这张作品。这张作品是我的第一张电脑合成的作品，90年代合成的一张照片。当时我的水平很差，做这张照片花了我十几个小时，因为那时候我根本不会抠图。这个人物是我从背景当中脱离出来的，可以看到这个边缘很粗糙，我是用橡皮擦为了人一点点擦出来的，然后换了一个背景，徽派建筑，而这些建筑我最终通过了动感模糊把它虚化，从而与这个岁月形成了一种流逝的对比，还给它加了粗颗粒，反映的就是这个顽强的老人炯炯有神的目光与生活艰苦顽强的一种抗争精神，这也是一种思想的融入，
虽然只是一个简单的合成，但是对于原来的我来说太难太难，但是我也把它完成了，所以这是我的第一张合成的作品。当时也参加了这个第九届中国国际摄影比赛，而且还拿了一个银奖，对我的鼓舞非常大。因为那个时候比赛非常少，而且能够拿中国的国际影展的一个银奖，对于我们整个江西省来说还是首次，所以这张作品的获奖又一次给我奠定了更强的信心，它让我觉得我是一个有思想的摄影人，所以才让我一直坚持到现在。所以参加比赛还是非常重要的，它能够增强我们的信心。我们来看两张照片，这张是我刚玩摄影的时候在厦门拍的一张照片，这个时候我才14岁，已经抽烟了。这是我2018年在波茨瓦纳拍的一张照片，可以看到时隔近30年依然是这么的英俊。更巧妙的是，我没有刻意的去选这两张照片，大家可以看到姿势是那么的接近，你看手里还夹着烟，脚也是插着腿的，但它有一个共同的特点，就是同样还是如此的英俊。我在观影峡谷当中乐此不疲地攀爬了30个春秋，仍将一如既往地用脚步去丈量世界，用照片去表达思想。我觉得我是全世界最幸福的摄影师之一，因为我所从事的工作包括我的事业都是跟摄影息息相关的，因为我每一天都在跟摄影人打交道，都在做自己喜欢的事，所以我觉得我是无比的幸福。我以前的网名叫闭门造车，为什么会叫闭门造车呢？待会给大家解释一下。然而我现在的代名词却是十分的自信，后期强，强影像。这一切源于什么呢？源于专注和坚持。我们现在来看一些作品，这些都是我早期的作品。为什么叫闭门造车？通过这些作品你就能够感受到，因为原来出生于一个小县城的我没有机会出去拍照，没有机会接触外部的世界，我的心灵是多么的渴望能够找到一位好老师教我，我跟他学习。但是在90年代初的时候，那个时候网络不发达，哪有现在这么好，网络这么发达，你想听谁的课随时都能听，有那么多的公益课堂、收费课堂，而对于当年的我太闭塞了，生活在一个小小的县城，周边也只有2-3个摄影爱好者，而且水平可能还不如我，没办法快速的提升。但是我对摄影却是非常的执着，我每天坐在家里拍素材，然后到电脑里进行一些合成，所以那个时候我把自己取了一个网名叫闭门造车，因为我没有更多的机会去拍摄更多的内容，所以在家里进行各种各样的拼凑与组合，把我的想法变成画面。因为我一直觉得我是一个有思想的摄影人，所以我在不停的创作，不停的把我的想法融入到我的创意当中。这张作品叫学海无涯苦作舟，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海浪是知识的海洋，这个知识的海洋源于哪里呢？这是我家的阳台，我把几百本废书把它撕掉，然后铺在阳台上拍摄了这些素材，然后通过电脑的组合把它做成了学海无涯苦作舟的这幅作品。在当年这幅作品也是获奖无数，因为那个时候没有几个人懂 PS， 何况这么高难度的合成。当然这张作品我当时在做合成的时候估计也是做了好几天，但是最终我还是完成了。无论它的品质怎么样，但是我把想法变成了画面。由那张作品又诞生了一系列的作品，以知识为背景表现各种书在不同的环境下的一些创意。知识就像甘露，能够滋养我们贫瘠的思想。刚才那个呢，这是学海无涯，而这些呢都是以知识以书
作为背景的一些画面进行了创意。这个是奔跑篇，这个是突破篇，这个是翱翔篇，啊，这个是冲浪篇，这个是力量篇。有了知识就有了力量，啊，是根据这种思路去展开想象的。而学海无涯苦作舟那张照片呢，则是就是通过那句谚语而产生的灵感。所以无论是针对任何门类的题材，只要你把思想赋予到作品当中去，你的作品就会有深度，就会有可读性，你就会无时不刻地体会到创作的乐趣，而且一步步会增强信心。这张作品也是早期的作品，可以看到作品的边缘也是非常的粗糙，因为那个时候我不会抠图，我关电脑都不会关，我都是按主机箱上的电源关电脑的，我那个手拿的鼠标都是僵硬的，因为我也没学过电脑，但是我非常热爱这种创意，所以在那个时候我就花了20000多块钱买了一台电脑，当然也是想尽了一切办法才获得了父母的支持，花了20000多块钱买了一台电脑，于是废寝忘食的学习和修图。这张作品是一张4张照片合成的一张照片，哪4张呢？人物是根据想法去拍的，这个水牛也是根据想法去拍的，这个水车也是根据想法拍的，而这个裂地呢，同样也是根据想法去拍的。拍摄了这4张素材，然后通过最原始最笨的方法抠图，橡皮擦擦完之后把它丢到一起，进行了一些变换变形大小调整等等的组合，最终合成了这张刚刚的土地。当年这张照片也参加了很多比赛，包括很多国际上的大赛，最终也是获奖无数。这张照片他获奖的累计的奖金在那个时候就17万多，我的第一套商品房就是用这张照片买的，当时我记得买了150平米的商品房，就是这张照片买，买完之后钱还有一些富裕，所以通过这张照片我们再一次看到了思想的重要性。如果没有这个思想，怎么可能去拍摄这些素材呢？怎么可能获得这么多奖呢？当然获奖并不是我最终想要强调的，而是通过这些获奖才奠定了我的信心，才让我下定决心坚持在摄影这条道路上一直走下来，这才是最为重要的。这是我的第二台相机，是我们江西上饶厂的凤凰205，当时我花了200多块钱买了这台相机，拍摄了很多照片，而这几张照片都是使用它拍的。这是一组照片，有很多张，我这里只拿出了2张，作品名就叫做古镇印象，拍的都是我生活周边的农村的一些古镇，以古镇作为环境作为背景，拍摄当地的老人的一些环境肖像。因为这些景观都是即将逝去的，所以我把它称为古镇印象。结合这些环境，我创作了大批的这种环境人像，同时也参加了很多比赛。当时这一组作品获得了非常高的一个荣誉，全国人像的金奖。而这一张也是获得了同一届比赛的银奖。当时的比赛非常的少，而这几个比赛都是国内数一数二的比赛，能够在这种级别的比赛当中获得一金一银，在10届的比赛当中是没有作者同期获得过金奖和银奖的。那一年我拿了一金一银，对我的鼓舞非常的大，而那个时候我还非常的年轻，非常的稚嫩。因为刚才那一组作品的获奖，于是我被请去了人民大会堂的颁奖现场做一个讲座，分享我的摄影创作经历。但是那个时候的我哪里会讲话，我是一个性格十分十分内向的小县城的一个类似于农民一样的，哪里能够敢登人民大会堂的那种大雅之堂。但是我还是硬着头皮去了。但是我记得准备那一节课，我用了20多天的时间准备半个小时的分享内容，结果在那个讲台上不到10分钟的时间，我就把我要讲的结结巴巴的讲完了，而且毫不夸张的说，当时内裤都湿掉了，
太紧张，但是在讲座的现场，我却有幸结识了华光摄影学院的董事长，他在讲课的现场听到了我的讲课，看到了我的作品，他觉得我是一个非常有思想的年轻人，于是到宾馆找到了我，盛情地邀请我去华光学院参观，并且问我愿不愿意到华光摄影学院去任教。当时的我只是一个高中毕业生，而且是我们县城最差的那种高中，是没有人想去读的高中，因为我成绩很差，根本考不上好的高中。他叫我去华光摄影学院去教大学生，对于我来说是完全意想不到的，但最终我仍旧鼓起了勇气，没有放弃这个机会。于是2005年我进入了华光摄影学院，成为了华光摄影学院的一名老师。在华光摄影学院的前一年，大家可想而知我是怎么度过的呢？作为一个高中生，这么低的学历去教大学，其他的老师、学校的领导，他们的目光、他们的背后或多或少都是带有一些嘲笑、排斥的。我顶着各方面的压力与自我做斗争，我不停地学习，边学边教，很多时候备课都是备到凌晨7点钟、8点钟就去上课了，就这样持续了一整年。但是这一年我却以华光摄影学院创校20多年都没有的成绩交了一份完美的答案答卷。在我辅导的学员当中，参加国展，我们拿了1金2银还有几十个优秀奖，国展当中。而且在这一年当中，我带领我那个班级的学生在全国乃至国际获了200多个各种奖项，金牌、银牌、铜牌都有，包括福建省的金银铜几乎在那一年都被我们包揽了，因为我全身心的投入了教学当中。正因为付出都是有收获的，所以很快的时间我就在学校奠定了不一样的一个基础，同时也通过自我改变了我的身份。后来我经过不断的学习与进取，最终也考了一个成人的本科，同时这期间仍旧为学校打下了很多的好成绩。正因为有这样的一个铺垫，所以才进一步使我走向了专业的摄影道路。所以我把这3张照片视为改变我梦想与人生的3张照片。在华光教学的期间，由于给学生带出了很多的成绩，所以社会各界也经常请我去做讲座，在讲座的过程当中也认识了很多的朋友。因此在2012年的时候，我和我的最佳搭档杨勇带着我们华光的很多的学生创办了大洋影像。如果没有前面的那些经历，我想也没有现在的大洋，也没有现在的事业。所以我一直是这3张照片是改变我人生与梦想的3张照片。自大洋影像2012年创办以来，我们所有的大洋人一直用情怀去摄影，我们一直坚信梦无界，步步止。从2012年一路走来，我觉得用一个字可以概括，什么字呢？满，满满的满。这一路走来，可以说我是满身的激情，同时也是满途花香，因为我们帮助无数的摄影爱好者提高了摄影水平，帮助无数的摄影爱好者获得了很多的荣誉。当然我们也同时满载收获，不仅自我提高了，而且也拍出了很多优秀的作品，因为我们带着我们的所有的学员行摄世界。那同期我们也满怀感恩，因为在这期间我们收获了很多的友谊，收获了就像今天所有听课的这些影友的一个肯定和鼓励，这些全是收获。所以我们同时也满怀感恩。我每年都会在学校的门口拍一张照片，
因为我第一次来到华关大门的时候，我很新奇，很感动，也很胆怯，所以我对我们学校的这个三角楼是充满了情感的。因为我来的时候第一眼看到的就是这个三角楼，所以每一年我都会在这个三角楼拍一张照片以作留念。我也是一个非常容易感动并且感恩的人，虽然我没有很多钱，但是为了感谢学校给我这么好的一个平台，给我这么好一个机会，让我能够从事这么幸福的一个工作，所以我也给学校做一些聊表心意的捐助，以帮助那些爱学习的学生进一步的去提高自己，奖励那些品学兼优的那些好学生。这些奖学金不是奖给那些贫困生，而是奖给那些品学兼优的，我提供一些创作基金给他，希望他能够拍出更多更优秀的作品，为学校争光，为自己争光。在华关教学的过程当中，我经常被无数学生渴望学习的眼神所感动，所以那个时候我改变了三观，改变了理想。那个时候我就说，我要做个好老师，要拍出好照片，这就是我的两大心愿。这么多年来，我也一直围绕这个梦想在做努力，在做奋斗，要做个好老师。那什么样的老师才是好老师呢？毫无保留地去分享，去奉献，去传播，这是好老师的第一标准。因此我把我所学到的知识很多都编入了我的教材当中，让更多的人能够学习到我所掌握的一些经验。因为那个时候我是多么的渴望的学习，但是没有更多的书籍，也没有找到合适的老师，所以当时我就在想，我一定要通过各种渠道和方法，把我所掌握的经验、知识和技巧，通过有效的途径传播给更多想学习的人。于是就有了这些教材。但是我觉得教材的分享还是不够的，于是我又创建了后继强教学网。我感到非常的欣慰，因为后继强的教学网目前已经有60多万的注册会员。在腾讯视频当中，我们也有很多的免费课，也有80几万的播放量。这些数据进一步鼓舞了我。同期为了让更多的人方便，我还开发了几款一键修图的插件，帮助大家去解决那些繁琐重复单调的工作步骤，从而实现快速的一键修图。我把这些插件都放到了我的网站上，后期强网站，网址是www.后期强的拼音.com。在这里面有五大核心的 PS 插件，就是这五个。这五个插件都是我开发的，例如美颜大师，它可以实现一键磨皮美颜；画艺大师则可以一键制作工笔画的风格；光效大师它是可以一键制作各种光线、耶稣光、太阳光、烟花、礼花以及光绘效果；而天空大师则可以一键替换各种天空，并且里面有很多很多的天空素材；而蒙版大师主要是一键制作各种复杂没有痕迹的选区，从而快速的进行影调的细节渲染。这五大插件都是非常强大的，而且目前在全球范围内都属于领先的技术，因此对于很多繁琐的重复的单调的那种技术活，我们都可以通过这五大插件来给它完善。那这五大插件包括后继强700-800节课程，针对会员来说都是免费的，所以如果你还不是后继强会员的话，我觉得很遗憾，因为后继强网站可以说是真正的中国摄影教育的第一品牌。我们的课程易学易懂，而且与时俱进，每一周都会有更新。因此
如果你还不是后期强的会员，那就赶紧加入后期强会员吧。虽然开发了这么多一键修图的智能插件，但是我并没有满足，我仍然坚信梦无界，步步止，一定要想办法去超越自我。于是，在去年的9月，我们的团队和我一起又研发了这款软件——千图一键修图软件，可以针对6大类的题材进行各种效果的一键修图，从而帮助了无数的中老年摄影爱好者、摄影初学者去解决学后期难、修图难的种种现象。可以看到，这是一张原图，上传之后，通过各种效果的选择，能够实现各种效果，帮助那些学后期困难的人士解决了很多的难题。然而，最近我们又成功的改版，让它拥有更加智能的色调渲染，不仅可以全自动，还可以手动控制，还加载了 AI 智能影调随机选择，让它变得更进一步的强大。这些是这几年的一些成果，我们通过大量的时间去把这些成果分享给所有需要的影友，帮助他们解决了很多的难题。大家好，我是大洋影像陈建强。那如何才能拍出具有思想、具有情怀的作品呢？这也是我30年以来一直在思考、探索和总结的一个要点。如何让好看的照片升华至有思想的照片，这是每一个摄影人都需要十分深刻认识到的一个问题。照片不仅要好看，同时要注入我们的想法，通过我们的想法去让照片更具艺术性、更具思想性，这样我们的作品才会有不同的本质，才能够引发观者的情绪、反思，甚至是讨论，这样的作品才是好作品。我们来看一下这两张照片，同样一个场景，但是由于角度的不同，它的利益截然不同。每一个观者看到这张照片的时候，给人的感觉是什么呢？啊，这个人很认真、很休闲的坐在这里看书，这就是这张照片的利益。而这张照片的利益是什么呢？通过不同的角度，我把镜头、把焦点对准了这一只沧桑的脚，他的思想利益与这个就截然不同了。他是行万里路的一个思想，所以同一个场景、同一个景物，我们不同的观看层次，最终导致完全不同的故事、不同的思想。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两张照片，也是同一个场景。左边这张照片表现的是什么呢？很拥挤、很热闹的一个场景。同样，右边就是这个场景当中的一个局部刻画。而这张照片不仅表现了拥挤，它表现的是更拥挤、更加耐人寻味的一个场景。所以，思维不同，观看角度也就会不同，最终所呈现的作品就更不同了。任何的影像都来自我们对被摄对象的认知、思考和表达。这三张照片本质上没有任何的关联，但是它有共通之处。共通之处是什么呢？全是中午的顶光，顶光下拍摄的这种高反差影像。我为什么在顶光下拍摄这些高反差影像呢？
因为只有在这种顶光下，才会有这种强烈的光影和反差。这是一种表现手法，而这三张照片表现的是三种信仰的人们，这个是佛教，这个是基督教，这个是伊斯兰教。我拿这三张照片想说明什么问题呢？认知，什么时候都能出佳作。如果你把你的思维意识放到某一类题材、某一种光线或者某一种光影、某一种表现形式下去系列的呈现你的作品，你的作品就会有思想。所以我们说，摄影师的思想它主导了影像最终呈现在观者面前的状态。我拍了很多这种中午的这种光影，那如果我把它结集成册的话，每一张照片都有强烈的光影效果，我这整组作品是不是有思想了呢？比方说我取一个名字就叫追光逐影，或者叫光影等等，那观者就能够看到这个摄影师是刻意为追求这种效果而去表达这种画面。所以你有了思想，任何题材都会有力量，没有思想，你的影像就是平淡的，就是乏味的，更不要谈力量所在。任何影像、任何题材、任何手法表达都是自由的，无论什么题材，它的表达方式可能都是有很多种，不管你是通过哪种手法、哪种技术去表现，它最终都是为你思想服务的。我们来看一下这一组我拍摄的非洲象，是通过后期做了一些影调和合成。而这组照片表现的是什么呢？非洲象在不同的环境下的一些动态瞬间。这组作品有20张，都是表现不同的季节、不同的气候下的非洲象。这是这种表现手法。我们再来看一组，这一组同样也是非洲象，但跟前面那组作品，它的思想、它的视觉效果、它的结果是截然不同的。所以我们说，影像表达的手法它是极其自由的，不同的手法表现出不同的情绪、不同的思想、不同的状态。而这组作品我是想表现什么呢？这些照片几乎是没有裁构图的，如果是翻构图就是把左右裁掉了，拍就是拍这些局部。我为什么拍这些局部呢？因为大象的这些局部我觉得很有形式美，很有线条感，这些皮肤很有质感，通过这些局部的刻画我觉得很抽象，很耐人寻味，它的表现手法与众不同。人家拍大象可能都像我前面那几张那样去拍，拍环境、拍气氛，而这组大象我全部是盯着大象的局部拍。不止这几张，我可以拿出100多张不同的局部的刻画。由于讲课，我这里只拿出了几张，因为我十分喜欢拍大象，所以每一次去非洲我都会拍很多各种不同的大象的局部，通过这些局部去强调它的线条、强调它的肌理、强调它的亲情，还有强调它的情绪以及情趣。因为通过这些局部，所以使我的大象与别人的大象与众不同了。这就是表现手法的问题，同时它是思想问题。因为有了这个思想，我才有了这种构图的技术，才有了这种后期制作的技法。所以思想全部是为技术服务的，表现手法可以多种多样。我们再来看一下这组作品，这就是我拍摄的一张多重曝光的非洲岩石教堂的照片，本身只有一个女孩子和一个窗户。我为了强调这个十字教堂的这个十字窗户，我觉得这个窗户很有特点，很漂亮，很有形式感，但是它本身又没有这样的结构。我为了强调它的美，所以我采取了多重曝光的形式，拍摄了一系列这种强调黑白线条、强调黑白光影、
强调形式的多重曝光作品，这是第一张。我们再来看几张，这几张全是多重曝光的，手法一致，表现的主题也一致。那么我通过这些照片是想说什么呢？影像的表达是自由的，任何场景任何题材，只要你有思想，你就可以随意的去表达，但一定要记住要有系列，而不是单独成型。你一张照片它有偶然性，但是你一组出来之后，它的力量就会完全不一样，所以这是非常关键的一个要素。我们继续来看，专注与坚持，这是拍好作品的前提条件。专注什么呢？专注某个题材，专注某种拍摄手法，专注某种影像风格。这里面你可以是第一个，也可以第三个，也可以是三个都并进的，都有的。如果说题材而言，我们的题材无处不在，你生活的小区，你上班的路上，你所在的城市的景区等等，古村古树古街，取之不尽的题材。那么为什么你没有拍好呢？因为就是你不够专注，你只有一张两张还好的，成不了气候，成不了风格。如果你用三年用五年用十年的时间去完成几个专注的题材，你的收获会很大，你会有成批成批的好作品。那些大师们，他的作品为什么能够让你感动？为什么你会觉得他的作品不错呢？全都源于专注与坚持。他几十年如一日就拍摄那几个玩意，最终把它拍好了。我们也应该是这样，你不要专注某一个，你可以专注十种，对不对？同期并进，这样你的创作就丰富了。不会每一次我就专门找这个，在找这一个题材的过程当中，我还有五个题材也是可能被发现的，这样你的画面你的拍摄就丰富了。那如果从技术风格的角度来说，你可以专注高调，也可以专注低调，还可以是专注灰调，你可以是专门拍光影，也可以专门拍极简，当然你也可以全部以黑白呈现，还可以高饱和低饱和或者多重曝光等等不同的手法，但是一定要专注，不要东一下西一下。我这类的题材是低调的，我全部用低调去表现，我是黑白的，我也都用黑白去表现，不要今三天打鱼两天晒网，那样肯定不能成功。好的作品一定要有人文特性，艺术本身就源于生活，我们的关注点通常都是对人类生活的描写与刻画。比如我们去拍劳作，关键点它并不是工作的这一个过程，比方说我们去拍某个节日，并不是去拍那个节日的流程，八点做什么，九点做什么，十点做什么，那个属于记录。我们应该是通过拍某一个主题去把它的精神面貌充分的展现出来，从不同的角度去挖掘这个事物这个事件的本质，去表现你这个事件之间的一些必然联系和他们之间的关系。例如这都是劳作的一些作品，而且是不同地域的一些劳作作品。如果说你要出一本书或者做一个展览，就叫劳动者，这也是一个很好的主题，而且这种主题很宽泛，你拍的画面跟别人肯定会不一样。你长期坚持这个主题的话，你全国各地全世界各地不同的劳动者，不同的环境，不同的背景，不同的工作状态，全部记录在你的镜头当中。你通过不同的表现手法去呈现这些劳动者，那你的作品就会非常的丰富，也同时具备非常深刻的人文关怀。在这个表现的过程当中，
我们要以非常丰富的手法去表现你不同环境的、不同地域的、不同民族的这种劳动者，那你的画面就精彩，就耐看了。所以，只要专注某一个题材，然后采取多样性的呈现，一致的风格去表现，我们的作品就有深度，就有思想，就更加耐读。所以，专注一个题材非常重要。假如你喜欢拍肖像，你就一门心思的花很多的时间去刻画人们的喜怒哀乐。例如，这几张照片就是我在不同的国家所拍摄的各种不同人群的肖像。在拍这些肖像的过程当中，它并不影响我拍其他的题材。那如果你同期带有十几个长期拍摄的题材去创作的话，你的成功率、你的出片率那就很高了。因为我在拍摄这些肖像的同期，它并不影响我拍其他的题材。我拍完肖像，我还可以拍其他的人文画面，它完全不冲突。当你带有多个题材同步进行拍摄的时候，你会觉得非常的丰富。这个时候，你拍的很多的，剩下的就是编辑的事情，把各种照片进行分类归组。例如，我也喜欢拍儿童啊，这是我在各地拍摄的不同的儿童。当然，每一个系列我可能都能拿出几百幅，甚至几千幅。我只是现在没有整理，由于讲课，我就随便拿了几张出来。这都是同一类型的题材，儿童题材，不同国家的、不同状态的、不同生活环境的儿童照片。所以，你只要成系列，它就不一样了。专注一种拍摄手法，这种手法属于最简单的拼贴手法。我把非洲这些部落的合影一个个能拍下来，一个、两个、三个，这一张照片就是十几个人拼合的一张照片。一张照片都有几个亿的像素，为什么做这么大呢？我可能今后会做一个大型的展览，这个照片打印出来，它的高度，人的高度可能跟真人一样高。所以我需要超高的像素，所以我采取了这种最傻的拍摄手法，来给它拼贴起来，这也是一种手法，同样也是一种风格。所以摄影表现风格和手法，它是丰富多样的，这同样也是一种拍摄手法。这是我拍摄的各地的以人文摄影为基础的多重曝光。而这一组照片，我全部是以多重曝光的手法去呈现，使它出现统一风格的。这是我在各地拍摄的不同的人文环境的多重曝光，全是前期拍的，没有后期，也是一种独特的表现手法。所以，无论怎么样，你要去寻找一致的表达方法。这样，你的照片才有整体性。因为我们的照片有了整体性，所以它才有了专业度。因此，我们前面所说的专注，指的就是这些内容。这些都是不同的多重曝光。多重曝光拍人文还是有一定的难度的。我花了几年的时间来研究人文的多重曝光技术。另外，专注一种影像风格也很重要。例如，这一组作品我给大家展示的是什么呢？拍摄的全是投影，全是投影，不同环境、不同地域、不同人物、不同瞬间的投影。那如果我出一本画册，就叫做影，全部是以这些影子来呈现，那是不是也非常有趣呢？所以题材无处不在，表现手法也是多种多样。关键它就在于你有没有专注的汇集在一起，有没有长期的去坚持不同环境下的
投影。那这种作品它会重复吗？不会重复，重复一两张没关系，但是你是有整体的系列感的，人家看的是你一组、一个专题、一本书、一批照片的整体性和思想。因此，照片就会有了力量，也会有与众不同之处。刚才我们看见的全是投影，我也拍了很多很多。那现在我们再来看一种，全部是剪影，这是不是也是一种影像风格呢？我把所有的剪影都汇合在一起，可能也能拿出几百张不错的，然后我们再筛选一下，可能你的一批剪影的画面又出来了。我们来看一下。这些都是不同地方拍摄的一些剪影的画面，它不仅有美妙的形式、精彩的瞬间和很强的影像感染力，同时，剪影照片呢，也是非常讨人喜欢的一种表现形式。这些都是以剪影的方式来归类、总结在一起的照片。当这些照片全部放到一起的时候，它就有了思想，同时也有了鲜明的个性和风格。这就是我们前面所说的，当你专注了，同时带着多个题材去拍摄，这个时候你就无处不风景了。走到哪里，你的眼里都能看到画面，因为你有思想了。当然，你也可能不喜欢黑白，就喜欢极简摄影，或者喜欢那些唯美的、漂亮的色彩的。你追求这种浪漫的、极简的也可以，你可以把这种色彩丰富的、非常简约的场景、非常唯美的光影组合在一起，那也是一种风格。所以，一草一木皆风景。我们需要一点一滴住佳作。再伟大、再宏大的题材，都是从一点一滴开始做的。就像我那遮不住的岁月，它是我看不见表情当中的第一张照片。因为有了那张照片，才有了我所有的手的照片、脚的照片，也有了我看不见表情的那组专题。因此，你现在没有很好的主题也没关系，你可以去翻阅你以前拍摄的大量照片，比方说你拍摄了很多的民居，你把民居做成一系列的；你比方说你拍摄了很多的传统的手工艺，你把手工艺做成一系列的。当然要让它形成一致的风格，你可以把很多以前你拍的比较多的题材归归类，看看哪些照片你可以重新开始。在原来的基础上去深度的挖掘，哪个题材是有价值的、有意义的，重新用思想进行新的切入，重新从细节切入，这个时候你会豁然开朗。好，我们再来看，这是一个专题吗？是一个人。我拍摄了各种不同环境下的只有一个人的照片，比方说，这在印度恒河，一个男士洗完澡正在换裤子的一瞬间，咔嚓，我把它定格了。一个人，鲜明的环境，鲜明的人物，极具特征的一个画面。这是我在古巴拍摄的一个人，风雨交加的街头，背景是老爷车，前景是顶着雨的骑自行车的一个人物，也是一个人。山西拍摄的一个与这只狗相依为命的一个孤独的老者，一个人。各地不同的孩子的一个人。当你把这些一个人的影像组在一起，人家在观看你这些照片的时候，他会觉得也是非常有趣、非常有思想的。因为在你的画面当中，全是表现某个人在某个环境下他的生存状态、他的生活瞬间、他的喜怒哀乐。
这是不就是个主题吗？所以主题无处不在，还是一个人，甘蓝朝拜的一个场景，在沙尘暴的一个天气里面，显示他的虔诚。所以，任何照片，你只要融入进去了，并且成系列的去表现它，你的照片都会有思想。刚才是一个人，那现在是两个人，这一系列的画面全是两个人，表现的也都是在不同环境下的两个人。同样是少年，他们却在欢歌笑语当中度过他们的童年。而这两个人呢，同样的年龄，他们却是艰辛困苦的生活。同样是父子父女，他们西装革履，还抱着洋娃娃，而这两个人呢，一丝不挂，这不就是不同的人生的一种鲜明对比吗？你的照片有了这些地域性，各种不同的元素融入进去，它就有思想。即便你就是拍一个背影，一个人，一只手，一只脚，你的照片一样出彩。两个人，同样都是青春的年华，而这个呢，却万千宠爱于一身。这个姑娘，万千宠爱于一身，而这个姑娘呢，却被这个臭老头子在糟蹋。不同的人生，当你把这些不同的人生定格在你的镜头当中，你会觉得很有意义。这个是在孟加拉妓女村拍摄的一个嫖客现场。这都是两个人为主题的一些画面，这是印度恒河的苦行僧，这是埃塞俄比亚岩石教堂的朝圣者，他们也属于什么呢？不同的宗教，所以我把这些有关联的画面都把它组合起来了。但是由于我现在没时间，所以我没有把我的照片都归类，我只是大概为了讲课，大概拿出一些来。这个在埃塞俄比亚拍摄的一对夫妻，啊，这个老人已经快死去了，由于他们的医疗条件有限，所以只能让他关在房间里慢慢等死。但是，通过这两只手，我们可以看到，这就是陪伴。三个人，一个人，两个人，三个人。我们通过这张画面，看到了欢歌笑语。通过两只手和一只脚，也表现了三个人，不仅看到了他们的生存状态，同时也看到了这个火车的拥挤。三个人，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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同的表现手法去呈现你的主题，不同的角度，不同的构图，这样你的画面它就是有跳跃性的。他不会看一张就像看全部一样。如果你每一张表现手法都一致，那完蛋，他就太视觉雷同。三个人，还加一条小狗，这些都是属于隐喻性的画面，能够把观者的视线引到画面以外，产生联想的。通过三个背影，我们也看到了他们的勤劳，这是勤劳的三个身影。大家好，我是大洋影像陈建强。所以题材无处不在，关键看我们怎么去归纳、怎么去总结和怎么去表现。平时我们还需要用创作的热情去呈现人文情怀，要通过我们的表现手法充分的表现出人文关怀。那这个时候往往离不开社会责任感，离不开
我们的毅力，同时也离不开你的喜好。因此坚持不懈地去拍摄感兴趣的题材，这才是成功的首要捷径。你不能为拍某个内容而去拍那个内容，那个内容或许是你不喜欢的，如果你不喜欢你就肯定拍不好。所以要去拍自己喜欢的感兴趣的题材，然后充分的挖掘它。例如这一系列的作品《虔诚的心》，就是我拍摄世界各地的宗教信仰的画面。我每一个类别拿出了几张，例如这是基督教，通过不同的场景我们都看到了它的虔诚。这个呢则是佛教，也是虔诚的心那个大主题下的不同的类别。而这个呢则是伊斯兰教，因为这些题材都是我同步拍摄的题材，最终我有空就可以把它总结到一起，把那些所有的专题都把它整理出来，很有意思。那实际上就像我们前面所说的，你也可以带着不同的思想去挖掘多个题材，当然那些题材都要是你所喜欢的，如果不喜欢就很难拍出好作品。另外要基于题材的选择去完善人文情怀，如果你不恰当的选择题材，可能拍来拍去也得不到有深度有价值的作品。那么在选择的过程当中，我们是要真实客观的去呈现真善美丑，这样我们的作品才是真实的，不会片面的。不是说好看的你就拍，不好看的你就不拍，不是说穷的你就拍，富的你就不拍，而是应该全方面去表现，这样的作品呢它才会有真实度，才会有深度与价值，才能从不同的角度去激发大家的深思，才能使你的作品有温度有力量。很多时候我们的作品它是有力量的有温度的，或许你并没有意识到，但是在你传播的过程当中它或多或少可能起到了作用，对某些特定的人群起到了帮助。例如这组作品就是我拍摄的各地的乡村学校，表现的就是那些乡村学校的简陋环境，所以这个题材的选择也是很有意义的。虽然这些照片可能直接对他们产生不了多大的帮助，但是随着我们影像的传播，它或多或少会给大家带来多一些了解和认识乃至帮助，都是有可能的。这就是人文情怀的一些价值的体现。不要以为你只是玩玩而已，其实在你玩的过程当中，其实你已经做了很多贡献，或者对某一个人群都做了帮助。例如你去拍景区，拍那些名山大川，你在晒那些照片到朋友圈的时候，其实你无形中就给这个景区做了推广，这不也是一种帮助吗？你去分享这些学校，让那些有钱人对这些学校进行捐助的时候，其实你也是对这些学校进行了帮助。当然并不一定是这一所学校，我们指的是这一类型的群体。所以影像它是有温度和价值的，因此我们需要用心拍摄，我们的照片才会有魅力，才会有深度。用心拍摄，你才能真正的影像从心，影像随心。摄影的魅力就在于每一次的那些拍摄经历，还有我们每一次小小的进步。正因为这些经历，正因为这些进步，我们感觉到摄影很有乐趣，
让我们感觉到生活非常的充实，生命非常的精彩。如何才能突破瓶颈，突破困惑？这也是很多影友经常问自己的一个问题。实际上没有很好的答案。那这里我罗列了几个要点，我认为这些要点才是真正帮助你突破困惑、走出瓶颈的最佳方案。第一个就是一定要找到适合自己、自己喜欢的题材，坚持、专注、深挖下去，不要三天打鱼两天晒网。无论你是拍什么，一花一草、一山一水都可以，要坚持，要深挖。第二，找一个你所崇拜、你所喜欢的摄影老师，去解剖他，去剖析他，去分析他。在分析他的过程当中，你会学到很多很多。第三个，要找一个图片编辑或者一个老师，让他能够批评你，指出你的不足。你不能闭门造车，一个人傻傻的，或者一群人傻傻的在那里傻傻的拍，拍完之后周边的人可能比你都差，以致你找不到批你的人。所以你要找一个能批你的老师。第四个，找一本对自己有用的书，好好的读。第五个，摄影它是有创作方向和手法的，你也不能一个人闭门造车，或者跟着一群跟你水平相当的人去拍照，很难进步，那是旅游。你一定要跟着专业的采风机构、专业的带队老师去拍照，而且是肯教你的，不是放羊放鸭子把你放到那里去的那种。第六个，学好后期很关键，所以找一个比较好的教学平台去学好后期，也是这个时代非常关键的一个元素。第七个，这是多参加比赛，多展示自己的作品。在这一过程当中，我们不仅提高，而且能够增强信心。信心这个东西很关键。那些成名成家的大师，哪一个不是从胶卷堆里面和获奖堆里面走出来的？如果没有这些经历，你也不认识这个大师。当然我们不是每一个人都想成为大师，参加比赛的目的就是为了检阅自己，增强信心。所以这是我罗列的一些最佳走出瓶颈的好方案。有了信心，什么事都能做好。现在我们来看一些获奖作品，这些作品都是我们大洋影像的会员他所拍摄的一些作品。我这里拿出了几张金牌作品，这些金牌作品是哪里的呢？全是奥赛金牌作品。奥赛是全世界规模最大的艺术摄影比赛，每年都会吸引200多个国家的专业摄影师参展。很多人把奥赛能够获奖当成是对自己的一种鞭策和鼓励，也是一种目标。所以我这里拿出了几张奥赛的金牌给大家学习一下。那这些奥赛金牌的获奖作者都是我们大洋影像的会员，他们的作品拍得很棒。那么这些作品为什么会获奖呢？一是因为作者很爱学习，照片也拍得很好。其次是因为大洋影像的帮助，我们一起进步，一起学习，一起提高，一起分享快乐。在我们的选片，在我们的帮助下投稿，从而拿了这么多的金牌。我们前后拿了很多奥赛金牌，因为它每年都有一届，每一届呢也有不同的组别，组别当中都有金牌。
而这些作品全是大洋影像的一些会员的奥赛金牌作品。通过这些作品，我们可以看到，不仅有思想，而且有创意。无论从前期到后期制作，都是相对比较精良的，所以这些作品经常获奖。正因为经常获奖，这些创作者他才会有更大的激情，更好的理由投入创作。为什么说理由呢？因为你经常玩摄影，买了那么多设备，花了那么多钱，结果没有一点成绩给亲朋好友交代，给家里人交代，自己的过意不去，说不下去了。而一旦我们获了奖，至少是一个理由，哎，我今天又获奖了，我明天又获奖了，这样亲戚朋友们看了之后，觉得这个人玩摄影还玩出一点名堂，我们应该大力的支持他，所以你就有更好的理由，更多的借口出去拍照了，这就是参赛的优势。那么这张图片拍的也很不错，动静结合的一个手法，拍摄的一个慢门，这也是思想的一种体现。如果没有这种慢门的动静结合的拍摄手法，怎么可能有这种艺术性呢？所以任何创作都要投入思想，包括这张图片也是我带团在孟加拉我们的学员拍的一张作品，是使用堆栈技法拍摄的这个孟加拉的街头，这种拥挤的这种人群，也是奥赛金牌。而这组作品也是我的团友和学生，他是跟着我去埃塞俄比亚拍摄的一组这个非洲肖像，以组照的形式来呈现的。拍摄手法其实很简单，更多的就是它组在一起了，有系列感。而这些作品呢，都是我们的大洋的超级会员拍摄的一些作品，这也是跟我去非洲这个吉布提拍的一张照片，也获了无数的奖。可以看到这个作者他获了两次奥赛的金牌，同一个作者黄桂香啊，非常努力的一个老人家，快70岁了，走了200多个国家，跟我出去了几十趟，拍的作品也非常的棒，也是经常获奖的一个作者。那么这些作品呢，拍的确实都不错，当然除了与作者的这个努力相关之外，与我们的密切配合也是分不开的，因为我们有一个全国最专业的团队。我们的团队目前上上下下差不多有100号人，全是从事专业影像服务的，因为我们跟大家手牵手心连心，和所有的影友一起共同进步，所以也帮助了无数的摄影人成就了自己的梦想，提高了摄影技艺和水平。大洋影像是2012年成立的，现在已经8周年。在8周年的时间，我们做了什么事呢？我们帮助687个会员拿到了中国摄影家协会会员的荣誉。在8周年期间，我们帮助影友拿了159个国展的奖项，拿了30多枚的奥赛金牌，帮助影友拿了3万多个国际金奖，培养了28个全国摄影师家。我们目前有6000多位的大洋 VIP 会员，有100多万的摄影学员，同时我们还创建了这么多影像机构，这么多个品牌，而且这些品牌目前在全国来说都是很不错的佼佼者，因为我们是在用心做摄影，所以在广大影友的支持下，我们不断的前行，携手并进。因此在8周年之际，我们也推出了一个会员福利，超级福利，从来没有做过的。什么福利呢？今天要告诉大家，在8周年之际，因为我们是3月17号成立的，所以我们做了一个前所未有的优惠活动。以前我们的会员都是要充值3000、5000、10000，而现在呢，我们做了一个年费会员，只要交317块钱，
你就可以得到这么多的优惠。我们会送一件背心，送一个行李袋，送一套大洋影像的视频秘籍教程，还会送大洋影像的经典预设，以及大洋影像的经典 LUT 调色，包括12次的国际参赛的代理费的免除，以及各种服务，包括参加我们的其他的一些相关的活动，都可以享受5到8折的优惠的8大服务。由于篇幅有限，所以我这里没有详细的罗列。总之，这个会员是前所未有的。办了这个会员之后呢，我们可以携手并进，感受更多的摄影乐趣。317块钱，我们就能享受这么多的福利和优惠。其实，从公司经营的角度来说，是不盈利的。那么不盈利，为什么我们还要做这个事情呢？因为情怀。我们始终怀着一颗感恩的心在做摄影。我们需要认识更多的朋友，与更多的摄影人一起学习，一起进步，一起提高，把摄影的知识带给更多的人，让更多的人共同享受摄影的快乐。这一切都是因为情怀。所以欢迎广大的学员踊跃的加入大洋影像这个大家庭，让我们成为一家人，更好的去体验摄影给我们带来的快乐。